接下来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在剪映当中添加音效。首先呢，在主工具栏当中选择音频这个按钮，然后在一级工具栏当中选择音效这个按钮。然后呢，我们会看到这个音效的一个分类，有热门、有笑声、综艺、机械、BGM、人声、转场、游戏、魔法、打斗等等，有很多种。我们简单来听一下啊。然后热门呢，机械、游戏、魔法、打斗、美食、动物、交通。然后呢，我们也可以在右侧点击这个星号，添加到我们的收藏夹当中，然后点击一下。点击完之后呢，我们在这个分类最左侧一直翻过来，然后再点击收藏，会看到我们当前收藏的音效。然后另外的话，我们点击这个红色按钮使用，会添加到我们的这个音频轨啊。好，关于音效的话，我先给大家讲到这儿。